胡小豆，我又做噩梦了。树洞先生，喝杯热牛奶，放一段舒缓的音乐，让心情平静下来吧。舒缓的音乐？试着听一听舒曼的《梦幻曲》。为什么是梦幻曲？因为我喜欢啊。那也是我的最爱。树洞先生，记得吗？今天正好是我们网聊4周年。我常在想你是怎样的人，不过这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要感谢你，在我孤独无助的时候，总能给我安慰。你相信爱情吗？洪小豆，你太天真了。当目睹爱情在物质和权欲面前横尸遍野时，拿什么去相信所谓的爱情？每个人的爱情观已被现实扭曲。树洞先生，你经历过爱情吗？我的爱情葬送在雨天。我讨厌下雨。喂，姐。小夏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我尽量赶回来，姐你放心吧，我不会耽误事儿的。行，这么说了啊，拜拜。各位，感谢大家对我们的理解和支持。我们的旅程呢，马上就要结束了，希望大家今后呢会有更好的生活。也感谢大家对我们的理解，我们也会继续努力的。谢谢大家。那么最后呢，我们把掌声送给我们的张师傅，谢谢他为我们保驾护航，谢谢，谢谢各位。听说你堂姐今天结婚啊？对呀，所以我想赶快赶回去呢。那你干嘛还顶着上班啊？我就想说多赚点钱，然后给我姐买个像样的礼物。有你这样懂得感恩的堂妹啊，真好。喂，度假村这里我已经签约，我正在赶回公司。你让 K 公司的代表等一会儿，就等半个小时就可以了。怎么留住客人不需要我来教你吧？好了，就这样，我一会儿就到。一帮蠢货！干什么的？站着个道！就不知道让一下，什么情况？这天刚刚还好好的，怎么说下就下呢？哎，这你就不懂了吗？这叫贵人出门多风雨，
好事啊！子睿，看我这领结歪不歪？头发呢？挺好的呀，帅吧？不翘吧？翘。哎，给我来口水喝。我这眼皮子怎么老跳啊？嗨，你呀，你就是太紧张了你。我跟你说，这头一次结婚都紧张，你多结几次就驾轻就熟了啊！我呸！你能不能盼我点好啊你？哎，你说你啊，你看这爱情长跑都7年了，对不对？这好不容易把咱班班花都娶到手了，这还有什么不高兴？赶紧啊！这么热，待会儿会不会化妆啊？没关系，我一直帮你补的啊。没关系。你觉得这个头纱是最好的选择吗？绝对是，你是最美的新娘，太紧张了啊。不要太紧张。姐。哦，志远。哎，露露姐来了。哎，真不巧，好大的雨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，宝贝儿，你今天可真漂亮！你是全世界最美的新娘，特别漂亮。那怎么跟你比啊，我的露露同学？你看我结婚你穿的珠光宝气的，不愧是咱们班土豪级的白富美。哎，白富美有啥用啊？白富美追了7年的隋然，还不让你给拿下了。你说我还真佩服你俩啊！上无寸瓦，下无寸地，你俩就这么裸婚了？你别提这2字行不行？我妈听见了，她又闹了。怎么，阿姨事到如今还对虽然不满意呢？志远，你女朋友小德呢？一会儿小夏就到了，她这个伴娘怎么还没来啊？姐，你着什么急？我已经跟小德打过电话了，他说到了，让我去接他。快点！看见没有？说早就到，估计是快到了，接一下。你快去！他这头纱正。哎呦，都来了，好多啊！来了，你看，哎，李阿姨来了，哎，主播来了，来了啊！李阿姨来了，有师傅来了，聊着。哎，老婆，怎么了？你慢点说，出什么事儿了？什么？你妈知道了？不是，你妈什么时候知道的？哎妈，我马上过来啊！我打电话了，等会儿。不是，今天我姐结婚，你不能让你妈来呀。再说谁给你妈说的呀？你妈来不全乱了吗？对，稳住她，稳住她。干什么呢？来，我打个电话。好了，我不跟你说，我妈喊我呢啊，不能让你妈来。雪乐，怎么样？没事吧？真的不好意思，你们冷静一下啊，马上处理。不好意思。夏夏，你没受伤吧？我没事儿，发生什么了？我估计啊，后边有车追尾了。那赶紧报警吧。哎，好。喂，120吗？喂，经理，我是宁夏，我们这边被追尾了。哎，没什么大问题。行，我马上把定位发给你啊。
公司怎么说啊？经理说他们会派辆新的车过来，把他们都接到市区，咱们处理事故。哎，好好好。师傅，我去看看啊。别过电下，危险！快回来！醒醒！快醒醒啊！大家都别着急，公司的车马上就到了，好吧？谢谢大家。妈，你别闹了，人家今天办喜事儿嘛，我跟他们正好，我告诉你，我跟你家堂说法。妈，你别这样，妈。易志远，妈，你这个小王八蛋，给我滚出来！不是，阿姨，今天我姐结婚，这怎么了？这是？不跟你说话，把你父母叫出来！别，我姐真结婚，你别这样，有事回头说呗。小德，你劝劝阿姨。劝了他不听我。怎么了？我不跟你说话，叫你父母出来！哎呀，你是哪一位啊？没看见我们家在办喜事吗？咋咋呼呼的，想出眉头啊？我是谁？我还想问你是谁呢？说话那么难听啊！阿姨，这是我妈，这是我爸，爸妈，这是小德妈妈。啊，小德妈。里边坐，里边坐。啊，对，那里边坐，里边坐。妈，不是阿姨，今天真是我姐结婚，你就别这样了，咱这场合也不好。哎，姐，怎么了？没事。这位是？不是我。姐，这是我妈。哦，阿姨呀，今天我结婚，谢谢你来参加，一会儿一定要喝杯喜酒啊。啊，对。有什么心情喝喜酒啊？我找你们一家讨个说法。妈，你看这人这么多，咱们回家说行吗？就是。丢人的。丢人？你现在知道丢人了？哎，原来干什么了你？哎，就是你这个王八蛋！哎，把我们家女儿肚子都搞大了，再给我评评理，是不是啊？我是不是要个说法呀？阿姨，你这么弄对谁都不好。哎，这样，小德妈妈，我们有什么话，请里屋说啊。对，咱里屋说。阿姨，咱里屋说，我求你了。车马上到了，大家安静一下，大家请理智一点，车马上就到了。先生，你没事吧？别管我。先生，一定要坚持住啊！你快走，这里很危险。你千万不要放弃，我一定会救你出来的。别管我了，快走吧，你快走吧。开了。小夏，你先去安抚游客，这里我来帮忙。行。哎。谢谢。小德妈妈，你喝点水，别着急，没有什么解决不了的问题。喝点水。就是啊，咱们今天嫁女儿，你这么大吵大闹的，影响多不好啊！哦，你们家女儿是女儿啊，感情我们家女儿活该受欺负啊！我们小的现在怀了2个月了啊，你们总得给个说法。你这臭小子，都是你惹的祸！工作还没稳定，竟
给家里惹麻烦，我打死你算了！我跟小德是真心爱你，帮帮我吧，妈。好了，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啊？还不是你平时惯着他，宠着他。好了好了，你们两个不要红白脸唱双簧了啊！说实际的，你想怎么样？啊，小妈妈，您放心，这事儿我们宁家一定负责。事到如今，只能让他们尽快成婚。哼，说的轻巧，没房没钱的拿什么结婚啊？我可不想委屈了我们家小德啊。我们宁家已经表了态，会负责到底的。我们家的条件你也看见了，等我女儿出嫁以后，这里就做新房。我们只是工薪阶层，过分的要求也满足不了你们。你不想跟我好好谈？行，你不给我痛快，我也不想让女儿痛快结婚。妈，你别闹了。这事儿是我做错了，您生气我很能理解，但是您这么闹，对谁都没有好处。你让小德以后怎么进我们家门啊？我跟小德是真心相爱的，我肯定会娶她，这您放心，阿姨。我放心？拿什么放心啊？我不跟你啰嗦了，我到外面讨个说法去。哎，小林妈妈，小林妈妈，你消消气，消消气。有什么建议，大家好商量啊，好商量。我们也是平常人家，没什么过高要求。商品房2居室1套，50万彩礼，1分不能少。什么什么？你这不是在讹我们吗？市区的商品房多少钱1套啊？我们就是砸锅卖铁也拿不下来，还50万的彩礼，你这是在卖女儿还是在嫁女儿啊？我这也是讲道理啊！哎，商品房的首付你不出，我就这么一个独生女儿，我不想让她受委屈了。按揭贷款呢，我们共同承担啊。但是呢，50万彩礼，1分钱不能少。你这样，小林妈妈，您先坐一下，我们出去商量一下啊。对，商量。您坐啊。妈，是原因是。舒阿姨，那我们先出去吧。啊。到底怎么了？讨债鬼讨上门来了，商品房50万彩礼，这么多钱，让我们到哪儿去弄啊？哎，我们家存折上的钱应该够首付款了。哪还有50万呢？我越想越生气，自己养了个女儿不争气，和穷光蛋结婚，往家里1分钱都不拿，还搭上去不少，这口气我就是不顺。这怎么扯到我身上来了？不都说了好几次了吗？虽然现在毕业没多久，等以后工作顺利了，他肯定孝敬你们的。等到猴年马月啊，等到我们进棺材了，也等不到这一天。今天我结婚，你怎么说话呢？人家可是把话撂在这儿了，拿不出50万呢，你不要向太太陪病结婚。不是我逼你，你自己看着办。如果你想把婚顺顺利利的办下去，你现在就给随冉打电话，让他捧着50万过来，否则别想做美梦。我说你这是干什么呀？你逼宁馨有什么用啊？他又没钱。哎，别忘了今天是宁馨的大喜日子啊！你不要这样逼他。我逼他吗？是别人逼上门来了。你打，你立刻打！你这不无理取闹吗？我怎么无理取闹了？我潘月月嫁到你们宁家，容易吗？当初我省吃俭用，勒紧裤带供你上大学，就想你好好的找份工作，有个好归属。可是你呢，偏偏要找一个凤凰男，这我也不说了。
可是你说，他毕业了这么多年，他哪份工作是稳定的？啊，你都已经做上了酒店的中层干部，可是他呢还好高骛远，还是公司的小职员，一点都不要求上进，哪一点配得上你？我说，现在这样怎么了？啊，女儿才貌双全，女婿一表人才，多配呀！你不是喜欢那个香港演员梁朝伟吗？我看虽然长得就像他，好了，只要他们俩幸福就好了嘛。像他有饭吃吗？啊，他能给心儿买车买房，保证能衣食无忧吗？这个做父亲的，一点都不为女儿考虑。好，你说的都对啊，我这个当父亲的没用，好不好？这个家全是靠你，几个孩子全是靠你辛苦拉扯大的。你摸着良心说说，我潘月玉嫁到你们宁家容易吗？小夏打小就没了父母，不也是我抚养的吗？我哪里不对了你？够了！我打。你们闹啊！哎，星儿，我已经到楼下了啊，有事儿咱们上去再说啊，别着急。哎，走，催了，赶紧 ，OK， 好了吧？走，好，你们在下面看着车啊，新娘进来啊。可没这么容易啊！我们要红包钱，快拿来！交钱够了没有啊？接要给个大红包才能进去啊！来，过来，阿姨，红包来了。阿姨。没50万，别想娶走我的女儿。哎呦，丈母娘狮子大开口啊！来，太少了，哎，多一点，阿姨，对，都在这儿。阿姨，现在人出门身上不带那么多现金，我让随人给您写个欠条，回头给您补过来。不是王璐，你瞎起什么哄啊？你还当真呢？我知道，妈是考验我对希儿的真心呢。妈，您今天在这儿，我也给您表个态吧。以后啊，我一定对心儿好，不让她受委屈，让她快快乐乐、幸幸福福的，行吗？虽然我不是在考验你的将来，我需要你现在就拿出你的真心。50万不多，我想你如果对心儿真的好，一定能解决。不是，心儿。不是真的吧？不是妈，当初你也没跟我提这50万的事儿啊，你这一时半会儿的让我上哪凑这么多钱去啊？心儿，你看车都在楼下等着呢，要不这样，咱们先去婚礼现场，等把婚礼办完以后啊，对，我尽量凑钱。哎，什么办完婚礼再给啊？你们当我傻呀？好骗呐！你放心，拿不到50万，我大不了不嫁女儿。妈，说什么呢？虽然你和心儿当初决定裸婚，我也同意了，可是现在情况有变化，这50万。关系到你和心儿的婚姻，关系到我儿子的幸福，关系到我们宁家的颜面。心儿，你也是这个意思啊？
家真是遇到事儿了，你帮帮我吧。不是希儿，别人不知道，你还不知道吗？我上大学的钱都是我爸妈找别人借的，为了这次婚宴，你妈说不能让别人看不起你们，我们全家花光了所有的积蓄才办到5星级大酒店的。希儿，我现在是穷，但是咱俩在一块7年了，这一路走来多不容易啊！我的能力你肯定是知道的，对吧？我跟你说过，我要给你幸福，给你未来，这些都是真的。但是希儿，这需要时间。希儿，你能不能体谅体谅我呀，希儿？虽然这也不是我的意思，她毕竟是我妈妈。希儿，你说哈，这些年，只要你说让我办的，我全都办了。但是你冷不丁叫我今天拿50万出来，我做不到。希儿，你说今天这婚，咱还结吗？虽然50万，我给你拿去。不准去！希儿，我今天就要你一句话：如果我拿不出这50万，你还愿意跟我虽然结婚吗？柳星，你别闹了行吗？虽然你们俩这么多年感情了，我求求你们，你们能不能把所有的事情先放一放，过了今天再说呢？虽然50万我给你凑。你们也这么多年感情了，你至于这么为难他吗？为难？谁不为难呢？现在他们逼上门来了，我也没办法，我也只能逼你，我只能逼你了。妈，你别说了，我都听不下去了。小德家里面管咱家彩礼钱，那是你儿子我的事情，跟我姐没关系啊。我不能因为我的事把我姐的婚事搅黄了。我都想好了，这个钱我自己负责。我就是砸锅卖铁，我借钱我也会把这份子钱凑足的妈。你说的轻松，你自己能解决，你能解决，小德妈能闹上门来吗？既然把话说开了，我也不怕街坊邻居笑话。虽然你今天拿出50万，这婚礼就圆圆满满的给办了。要是拿不出，别怪我，我也没办法。妈，你说什么呢？虽然，你就服软，跟他妈低个头，把今天过了再说。遇上这种人家，虽然我知道你为这感情付出很多，但说实话，我付出的也不少。你说咱们结婚没房子，我一句不都没有说过。咱们租，连租的房子的墙都是我亲手刷的。每次回你家，你妈妈都给我耍婆婆的威风，我都忍了。洗衣服、端茶倒水，每一样都是我做的。你问问我爸妈，我们家的洗衣机我动过吗？今年咱们结婚，遇到我家有事情了，你就不能帮帮我吗？喂，行，我知道了，你尽快过去啊。酒店来电话催了，所有人都到了，就差咱俩了。该说的我都说了，该做的我也做了，你做决定。
能替我想想？你替我想过吗？吹，你他妈吹病了！好吧，来，让一下，让一下，谢谢。来，好几个，好几个。对。今天晚上一定要吃。好。今天你做伴郎吗？姐，我来了。这婚，你是不打算结了是吧？怎么了？气氛怪怪的。虽然，是不是连你现在也要逼我？虽然，你看你把我姐姐弄哭了。令夏，你怎么能怪随然呢？这一切都让你妈妈给逼的。你看你们一家人，把虽然给欺负成什么样了？虽然，你别担心，这50万我一定给你凑出来。王露露，我们夫妻吵架跟你有什么关系？王露露，你爱我吗？我知道，这些年你一直都喜欢我。不过呢，我就是个穷光蛋，我没房没车，也不能给你一个风光的婚礼。但是只要你愿意，咱俩现在就可以去婚礼现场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虽然你别意气用事，能冷静一点呀。虽然哥，我都说过，这是我的事情，不能因为我的事情把你们的婚姻搅黄了。王露露，你说什么呢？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。不管有什么矛盾，咱们过了今天再说。化妆师，快，给我也收拾收拾，咱们吃了再说。虽然是今天我妈这么对你是她不对，我给你道歉。但我觉得咱们俩在一起这么多年了，你应该对我是有所了解的，你也应该是相信我的，就像我信任你一样。你觉得我为了50万不跟你结婚？虽然你想过没有？如果是为了钱，我会选择跟你在一起吗？你知道我等这一天等了多久吗？你怎么忍心在这一天这么伤害我？滚！你们俩都给我滚出去！你心里省省吧。你别装什么高尚，你又如何好呢？白雪公主的水晶鞋，那都是你自己的美梦罢了。这么多年来，你一直把自己当女神，你已经习惯了所有人都众星拱月的对待你。你不是一直都看不起我吗？说我是土豪。你们家真可笑，为了区50万，你就把爱你这么多年的男人给逼走吗？叶欣，我告诉你，你就认命吧，你就是。从今儿起，王露露就是我的妻子，我不允许任何人伤害她。对了，阿姨，我应该感谢你，谢谢你成全我们。我还要告诉你，你不要看不起谁，我有能力让他少奋斗20年，得到他想要的一切。你们都给我等着！走，我们走。让开，让开！哎，走！哎，先生，一定要坚持住，你千万不要放弃，我一定会救你出来的。班长，我还以为啊，我一进来就会见到一具裹满了纱布的木乃伊，没想到你才受了这么点轻伤啊！
行啊，赵大公子，挺精壮啊！看来最近这健身房真是没白去。看我的笑话是吧？放心，我死不了。呸呸呸！胡说八道什么呀？我才不想你死呢！你要是死了，我那诊所啊就会失去一位富有的病人。哎，干嘛呀？哎，慢点慢点啊！慢点。这一大早还有人给你送花呢。我要去洗手间。你干什么？小心我的脖子。行啊，慢点啊。虽然咱不生气啊，今儿这婚没结成，那是万幸。遇上这么一小家子气的人，你要真成了他们的女婿，那以后不得给你欺负死呀？看着我就心疼。露露，今天难为你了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难道你刚刚跟我求婚不是真的？你只是为了演戏给他们看？不是这个意思。不是，虽然我都答应你了，你这样让我以后怎么做人啊？我不管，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是你的人了。你不能对我三心二意的。而且你要答应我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和宁心一刀两断。行。你给我保证。我保证。就知道哭，当初就不同意你和随然的婚事，你看被我说准了吧？现在就这个德行，将来嫁给他还不知道怎么样呢。虽然怎么了？虽然努力工作，努力赚钱，他哪儿对不起你了？你现在还在替他说好话，他把你耍了，丢人都丢到太平洋去了。以后啊，我不知道怎么见街坊邻居了。他甩我还不都是你逼的吗？怎么，你还怪起我来了？要怪就怪我从小太宠你、太爱你、太惯你，什么东西都给你好的，供你上大学，就期盼着你嫁个好人家。你现在倒是埋怨起我来了，虽然是你自己找的，这苦果你自己吃下去。你可真行，7年来天天想着拆散我们，这下好了，你得逞了。我让你嫁个好人家，难道错了吗？总比找个牛饭难抢。再说了，除了随然，你还找过谁呢？我真的受够你了。